啊，我们进入下一个环节了，叫魔镜对称。哎，听这个词儿就是好古怪啊，音乐学的术语啊，魔镜对称啊。什么叫魔镜对称呢？首先要记得，古体魔镜，镜体对称。古体是都是魔镜的，镜体是都是对称的。什么东西魔镜，什么东西对称呢？就是句和句之间的关系，句和句之间关系啊。我们一字形腔主要讲的是什么？字音，字的音呐、啊。你这个字怎么去唱？这个乐音怎么唱？一意形调主要讲的是句，一句之间怎么去决定它的这个调，是往上升啊，还是往下降啊，是吧？啊，魔镜对称说的是篇，一整篇，句和句之间的关系，就是乐句和乐句之间的旋律关系，这个意思。这句旋律跟那句旋律之间是什么关系呢？两种关系，第一种关系叫魔镜，第二种关系叫对称。但如果西方音乐学，它能讲出七八种、十几种关系，它有的是呢。叫变奏是吧？什么伸展、有压缩，什么好多好多的。但我们主要就是这两种：对称、魔镜。那古体诗，它的乐句和乐句之间，就是它的诗句、诗句一句话和一句话之间旋律的关系，主要是魔镜的；镜体诗主要是对称的。那什么叫魔镜？什么叫对称呢？我们先看一个旋律啊，如果有这么一条旋律，比如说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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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就这么一个旋律吧啊。如果把这个旋律整体的往上推，或者整体的往下移，就叫魔镜，像一个模子一样的往前走了，就叫魔镜了啊。比如说这样的一条旋律就是魔镜，是吧？哎，你说原来这个旋律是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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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就是魔镜了，是吧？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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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这就是魔镜了啊！整个往上推啊，或者整个往下移啊，啊，那什么叫对称呢？这很好理解了，是吧？哎，反过来就叫对称了嘛。所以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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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就是对称了。很好理解吧啊，魔镜和对称。好了，古体诗的句和句之间的旋律关系主要是魔镜的，镜体诗主要是对称的。我们就来讲这个啊，先要了解中国音乐的生成过程。这已经是我们第二次讲这个了啊！第一次讲的是什么呢？讲的是整个的生成过程，是诗言志，歌咏言，声一咏，律和声，是吧？是情动于中而行于言，言之不足皆叹之，皆叹之啊！言之不足常言之，常言之不足皆叹之，皆叹之不足咏歌之，咏歌之不足手之舞之足之蹈之啊！这一串呢，对吧？现在我们说的是诗言志，歌咏言，声一咏，律和声，在整个的这条线当中的那个咏歌之，就嗟叹之不足咏歌之，你是怎么样把这个没有旋律没有乐音的一句话变成有旋律有乐音的那句话呢？我们就是说中间的这个小的过程，把它放大看看它是怎么样做的，它的内部是有哪一些步骤啊。先是情，是吧？情动于中而行于言呢，然后呢常言之就成了诗了，对吧？诗呢咏歌之就成了歌了，然后再去跳舞，就这条线嘛。现在我们主要是说从诗怎么变成歌的，这个音乐性是怎么加上去的，怎么样把一首诗唱出来，有两条路。第一条路
就是今天我们所知道的那条路，叫做作曲。是吧？这条路我们很多人都以为是唯一的一条路，把诗变成歌不就作曲吗？是吧？我们现在有人做了一首诗，哎，想把它成为一首歌，你找作曲家呀，哎，谁谁谁谁谁他是作曲家，请他作个曲啊，不就这样，好像这是唯一的一条路，是吧？其实不是啊，我们现在都会吟诵了，对吧？吟诵显然是另外一条路嘛，吟诵的速度你们昨天都试过的是吧？一首诗拿到手里，到能够把它吟咏出来，有旋律有曲调，把它吟咏出来需要多长时间？几秒？多长时间？那答案不一样是吧？有说两分钟、三分钟，昨天我们是三分钟做的是吧？三分钟你看大家就做出来了是吧？哎，但我们昨天还做过一个实验，不是三分钟的，是多长时间的？泛读的时候是多长时间？啊？一秒钟，一秒钟。三分钟作曲，我们做的《静夜思》，已经比作曲家强多了。作曲家作曲需要多长时间？赖老师知道吗？一般作曲做一首歌需要多长时间？平均来说大概齐是吧？一般需要几个小时，当然也有做得快的，说几分钟做出来的，又做得慢的，做了好几年的是吧？这都有啊。那乔宇说那个什么思念那首他做了20多年啊，这长了，这长了啊，有的，但是一般来说几个小时，但是我们吟诵几分钟，是不是比他强啊？但是几分钟是不符合要求的，古人的要求是一秒钟。为什么一秒钟呢？因为吟诵是用来读书的，读书这件事你只有一秒钟。不是这样吗？现在我们读课文，说打开读课文第一课，你就只有一秒钟时间，立刻就得开始读。你没有说第一课老师等三分钟，这哪行啊，对吧？不可能的吗？一秒钟，实际我们是一秒钟读出来的，一秒钟就能唱出来吗？就是这样，一秒钟怎么能唱得出来？我们昨天前天我们都唱过是吧？回想一下，实际我们是怎么做到的？我们怎么做到了一秒钟就唱出来了，对吧？一秒钟就能唱出来。我们实际是分了两步走，分了两步走不是更慢吗？是吧？不是的，中国人的哲学分两步走比一步走要快，两条腿比一条腿走得快。哈哈哈，以退为进呢 啊，分两步走，怎么走呢？这一步我有一个名称叫基本调，这我给起的名儿，哎，我也实在想不出什么好名来。基本调，先有个基本调，然后再到歌。那什么叫基本调呢？就是这样，我们采录的这几百位、上千位的老先生，他们每个人都有一套调子，这套调子从哪来的呢？从老师哪来的？一整套调子，这套调子包括仄起五绝、平起五绝、仄起五律、平起五律、仄起七绝、平起七绝，是吧？仄起七律、平起七律、排律、词曲、五鼓、四言、乐府、楚辞、骈文、五文，一整套，它是按文体分的。不同的调子，就这么一套调，从老师那继承下来，一个文体就是一个调子，哎，这个像这个，有的先生呢还把这些调子编成口诀，比如说宁波的戴君仁先生就编成口诀，我们有他录音呢啊，
后来他交给了叶嘉莹先生吧，叶嘉莹先生又交给了程斌啊，所以你们在《我爱吟诵》里听到了程斌吟诵的，好像都一个调是吧？用那个说的嘛是吧？那个调戴君仁先生调啊，有五律啊，仄仄平平仄，平平仄仄平，平平平仄仄，仄仄仄平平，是这样的，这就是一个调。那好了，你什么都可以往里套了，对吧？来，仄起的，对吧？什么？白日依山尽，黄河入海流，可以吧？啊，西草微风岸，微向渡夜舟，五律也可以了，是吧？啊，这个，赤江山里，春风花草香，什么都有了，就是这样的，这个就叫做基本调。以前每一个读书人都会从老师那儿继承一整套的基本调，嗯，但很遗憾的是，我们现在采录到的老先生，大部分没有一整套的基本调，为什么呢？因为大部分老先生私塾没有读完，嗯，私塾啊，就是基本上要结业的话，差不多能读完，能够去考科举考试了。最起码也要读个12年到15年，但我们现在采录的老先生，大部分是20-30年代出生的，他们没有条件读完呢，有的人就读了1-2年，甚至连1年都不到的都有，所以他们手里头的调子呢不完整，就老师没教完，所以好多人是只会近体不会古体，只会诗不会词，有的是只会七绝不会五绝。然后就只会仄起七绝，不会平起七绝，什么样的都有。这个，就我们采的调子不完整，所以我们现在采录的目标是什么？比如说广州，我要采录它，我需要一整套啊。比如广州的，每个人都不一样的，但是广州的还是比较接近的嘛，是吧？那广州的跟中山的肯定是还是有差异的，就这个意思。那广州的这些调子差不多。那我得让它成为一个系统，我仄起五绝有，平起五绝有，仄起五律有，平起五律有，全都有，我才觉得啊，我把这个地区的吟诵调整个的继承下来或者是保存下来了。但现在我们采录过很多很多地区，其中的大部分地区它的这个基本调系统不完整，好几位先生凑还没凑起来，经常是这样，如果最终也没凑起来，那就是没凑起来了。所以你不要以为这个地方我采录到一位老先生啊，这个地方的这个读书方法就传承下去了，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现在有一整套调子就什么都会吟诵的这种老先生也不是没有，也有，很少。我们每次碰到一位这样的老先生，那就是国宝啊，就感觉像真的像国宝一样，这个太珍贵了，太珍贵了。但很少，现在很少了，起码要读5到10年以上的私塾才会有整套的这个基本调。基本调是按文体分的，但不是一个文体一个调子，不是，哎，几个调呢？比如说仄起五绝几个调，最少两个调。最少两个调，一个阴调一个阳调，所以我叫它阴阳调，这名也是我起的啊，这个合适不合适大家看着办。一个阴调一个阳调，就是说一个是比较阴柔一些的，一个是比较阳刚一些的，它两个调，嗯，最少两个调。我们碰到的最多的一位北京的姓窦的老先生，90多岁了，他说老师教给他的时候，每一个文体，一个文体五个调，像仄起五绝五个，平起五绝五个，所以五绝就10个调了。而且他这五个调各有名称，什么萧淡呐、自然呐、雄壮啊，什么的，就风格的名称，还有名字的啊。这我们见到的是最
最齐整的一个啊，一般就是两个调为多啊。你比如说陈绍松先生，你们资料里有陈先生的吟诵啊，我们听过他的《清明》，对吧？《清明》吟诵，清明时节雨纷纷，第一句是这样的，是吧？那比如说《早发白帝城》就应该是早辞白帝一彩云间，但不是这样的，他《早发白帝城》这么吟，是吧？早辞白帝彩云间，这就是阴阳调。那早发白帝城呢，就是阳调，清明就是阴调，是不是？陈先生非常的完整，所有的文体都是俩调，都是两个调，你去分析吧啊，是这样的啊，有的还不止两个调呢，不止两个调，嗯，这就是基本调的一个状况。你明白了这个之后，你就明白古人是怎么读书的。当他把这一套调子接收下来以后，当他拿到一首诗，一秒钟干什么用啊？判断文体。这我昨天一直在去训练你们，对吧？一秒钟一眼看过去，基本上文体就要判断出来。还要干什么？判定阴阳，这首诗是阴柔的呢还是阳刚的呢？你要决定选哪个调啊，是吧？于是这个调就定了，既然定了就可以开口唱了嘛。于是哇就开始开口唱，开口唱之后要做什么事呢？这件事叫一字行腔。调是这样的，但是每个字儿不一样啊，每首诗的字儿都不一样，对吧？你要根据这个字的字音，尤其是字调，去调整你的基本调的旋律。这个是一个本能，我们一直在练这个吧，永不倒字，就是这个意思，是吧？你这个吃江山里和这个西草微风哎，怎么能一样呢？对不对？池是平声啊，细是仄声啊，日是入声啊，草是赏声啊，这个池日跟细草不一样啊，所以你这个调子是在这个地方的，但是你读起来的时候要用什么？用什么腔音？这就是腔音呢、啊、所以池要怎么读呢？不能吃，哎呀，往上是吧？一条，吃日，细草怎么读呢？细草是吧？你要读出你的腔音来，所以吃日江山里和细草微风岸，你听的是一个调，其实不是，每个字它都调过了，这就是一字行腔。这件事情需要多长时间？零秒。这东西需要吗？不需要，这是本能嘛。你要说那个字儿，怎么能说倒字儿呢？所以按照这个调子来唱这个字儿，一出口立刻就是调过了，对吧？按我们普通话的话，一声平着唱，二声往上扬一扬，三声拐一拐，四声往下压一压，就这样嘛，很简单嘛，对不对？于是就成了歌，吟咏出来了吗？整个的过程一秒钟，这个就是泛读，就我们前面给大家训练的这个泛读，是吧？歌泛读的这些东西每天读很多很多很多啊，是吧？我有的时候听小学老师跟我汇报，哎，我们的学生现在诵读可好了，每天都读十首诗，哎呦，这十首诗真是不知道说什么好，对不对？十首诗，五分钟就读完了，那这算什么，对不对？泛读是大量的读啊，一天得上千首的读下去，这个叫泛读啊，是吧？那读了这么多首，其中总有我觉得不错，哎呀，与我心有戚戚焉，特别喜欢的会怎么样？会回过头来反复的读，如果你反复的读它，
每一次赢他结果怎么样，你就会离开他的基本调一点。每次读都是这样，为什么呢？因为你考虑他的这个含义啊，你第一次泛读拿到哇就开始读了，你显然对他的意义理解不深嘛，对不对？你只是对他的文体有个判断，大概其说什么大概明白，对吧？你们都泛读过吗？昨天是吧，读一遍的时候感觉就留了一点印象，对吧？你再读啊再读啊再读啊，不断的读，对他的含义的理解越来越深，这种过程叫一意行调。哎，这才是一意行调。一意行调第一次读的时候很难，反复读才有意义行调，对吧？你看我们前面意义行调的时候做多少分析啊，那肯定是反复读反复读的嘛。每一次读对于它的意把握都要深一层，于是你的调就离基本调呢远一点，是吧？越读越远，越读越远，这个调越来越变，越来越变，最后终于变成什么样？变成只适合这首诗，再也不能去套别的诗了。这个时候这个调子叫什么呢？就叫吟诵调。这才叫吟诵调。一个先生有多少吟诵调？我们采录了这么多人是吧，据我们的经验，少的时候一个先生可能只有几个吟诵调。我们怎么知道的呢？我们采录的过程是这样的，首先是有访问是吧，好多访问啊，这个在哪出生的呀是吧，父母什么情况啊，家庭怎么样啊是吧，跟谁学的呀，这老师什么情况啊，怎么学的呀，怎么上的学啊，好多好多的。等到开始吟诵的时候，我们是这样，先请先生随意的吟诵他想吟诵的东西，这个时候他一定吟诵的是他特别拿手的，特别高兴的，这个时候都是什么？都是吟诵调。等到他没得可吟诵了，没了，我们准备了一整套的按照文体分的那种作品选，然后递给他，我们看看哪个还没有是吧，比如说仄起五律没有，我把仄起五律那边递上去，先生您在里边再选一首，他再翻开选找一首，哎，那我就读这首吧。这个时候是什么？基本调啊，所以很容易分清啊。那么一位先生有多少基本多少吟诵调呢？少则只有几个，有的先生一辈子只有几个吟诵调啊，多则上千，多的有上千的，实在是采不完，最后整体人家自己回去自己没事录没事录，最后整体一大一包给我们寄来了，也有这样的啊。有人特别爱吟诗啊，特别爱创造啊，有这种人啊，但是很少很少，只有那么一两个吟诵调的也很少很少，大部分一般的来说都有那么几十个啊，或者十几个吟诵调。吟诵调是最珍贵的，当然基本调也很珍贵啊，基本调也很珍贵啊。那如果成套的话，那个基本调在，就表示这个地方的读书方法留下来了嘛啊。吟诵调也很珍贵，因为吟诵调是一词一曲的，一词一曲啊，它跟今天我们的流行歌曲的创作是一样的，它这首曲子只对应这首词啊，你换一首诗这不合适啊，它就是对应它的一词一曲的，而且是经过人家反复磨，甚至是好几代人反复磨过的，非常珍贵。就像我们昨天吟诵的那个戴学臣先生的那个《静夜思》，那个就是，那叫吟诵调。所以我们特别的重视吟诵调。但吟诵调真的也是，总的说起来也不是太多啊。很宝贵的，所以传统吟诵的采录非常的重要。你说让我们自己来创造，发动作曲家来做是吧，这不是说不可能，我们自己也在创作嘛，不断的在创作，但是我们做的速度怎么能赶得上几千年这么多人的积累是吧，赶不上的。
而且我们那个高度，那个认识的那个深度，那个比不上古人的。所以传统的吟诵调非常重要。你像戴月晨先生那个静夜思，你看你能达得到吗？有多少作曲家能做得出来啊？那个不行的啊。所以采录非常重要啊，你们知道之后就回去做采录啊，找到老先生尽量赶紧录下来，是吧？用什么录都行啊，用手机录也行啊，先录下来是最重要的啊。尤其是那个吟诵调，那个他觉得特别喜欢，特别拿手的那些啊。古人都是非常强调反复吟咏的，含咏。曾国藩呀，朱熹呀，那么好多人都说到这个事情。唐文治啊，读书有泛读，大量的读，有精读。什么叫精读？精读就是反复的读，反复的读，吟咏琢磨每一个字的意思，每句话的意思。有大声读，有小声读。曾国藩说，拿到任何东西大声读一遍，体会它的气势结构，小声再读一遍，体会它的细节，是吧？这个叫读书之法呀，就各种各样的都有啊，这个要互相配合啊。好，这吟诵调再往下发展就是五，是吧？这么下来的感情再抒发就可以动起来嘛，吟诵一直是有动作的嘛，全身心的吟诵，有全身心的学习，也是全身心的知识的传递，全信息的，什么都有，动作、表情、声音，是吧？体态什么都有啊。好，在我们整个的这个图当中，我们现在的空白在哪里啊？在这里。基本调从哪里来？是说从老师那来？老师从哪来？从老师的来。这的关键还是有个问题嘛，对不对？这个调是怎么出来的呢？为什么每个地方调不一样呢？这叫魔镜对称啊。魔镜对称是在这里的，它是用来形成基本调的，基本调是通过这样的方式而形成。然后你用这样的基本调一字形腔去吟诵，对于那些特别有感觉的反复吟诵，一意形调而形成吟诵调。这就是整个的中国音乐。一直有人指责吟诵，说吟诵呢就是千篇一律，是吧？一个调子，所有的诗都那一个调子，就指责我们，是吧？不像你唱歌，你看流行歌，是吧？一词一曲啊，是吧？全都不一样。所以吟诵这个没价值啊。这种人呢，没吟诵过，他一吟诵就明白，首先没有任何诗它的旋律是一样的，它调是一样的，曲是不一样的，因为它一字形腔啊，它没有一首是一样的呀。那第二，你说啊，虽然是每首都不一样，但是实际它的调是一样的，还差不多，是吧？调是基本差不多的，是，但是那个差不多的调比你作曲的调强。为什么？因为这个调是根据文体和阴阳来的，它不是乱来的，它的长短高低是对的，它只要是对的，它就能把那个声音的长短高低、轻重缓急那个含义表达出来，不是这样吗？那你这现在做的曲是乱来的吧？你该长的音短，该低的高，这个弄错了嘛，是吧？人家虽然是一个调，但是他一读，他那个声音的含义60-70%他已经表达出来了，他细节的东西没表达出来，怎么办呢？反复啊，反复啊，一意形调啊，最后形成吟诵调。这个吟诵调无论从哪个方面来说也不比西方的作曲差，而且西方的作曲那么慢，只能做那么一点点，你说谁的好？很明显嘛，这是我们中国音乐的方式，而且不仅仅是吟诵的方式，所有的音乐都是这样的，唱歌也是这样的，民歌是有基本调的，对吧？一个基本调
比如绣荷包啊，绣荷包每次都是初一到十五，干嘛呀？是吧？凭什么呀？对不对？每次唱都不一样，他就那么大概的调，词儿也可以变，曲儿也可以变，那个调嘛差不多啊，如此而已嘛，是吧？一个地区的调子很接近，但到另外一个地区调子又变了，啊，所有都是这样的。唱戏不也是这样吗？唱账，街上叫卖的，是吧？你们听过那相声不？是吧？卖那个卖布头，是吧？卖布头，学那个卖布头的，唱的一大套，唱的一大套就一个调啊，你不觉得就一个调吗？填上不同的词儿是吧？改，这就是我们中国人以前唱歌的方式。我们用这种方式，张口就可以唱歌，唱的最高境界，一点不比他们差。我们的一般的境界，那比他们强太多了嘛，是不是？所以我们为什么要用现代的方式唱歌，是好奇怪的事情。我觉得为什么我们要作曲，也很奇怪的事情。而且我所说的中国音乐的好处还没完。还有我们前面说，我们读书要一秒钟读出来，唱歌也要一秒钟就唱出来，所以要有基本调，是吧？但是如果这个基本调很复杂，说这个基本调是什么？基本调就贝多芬的第九交响乐，好家伙，这谁背得过，是吧？这你太复杂了吧，对不对？如果它很复杂也没用，它必须很简单。基本调有多简单？我也有个词儿形容它，我说叫一句旋律。基本调简单到就一句，其实就一句。民歌、戏曲、说唱、曲艺、吟诵，还有和尚念经，哎，都一样。其实一个调啊，就一句旋律。他把这句旋律呢，往上推一推，往下压一压，这就叫魔镜。翻过来，这个叫对称，它就形成了这个调子。所以，你记住一个调，其实只需要记住一句旋律。这一句旋律就可以翻成这个调，这个调就可以翻成千千万万的歌曲。这是中国音乐的产生的，这个啊，京剧号称叫西皮二黄，是吧？为什么叫西皮二黄？因为它主要就是西皮和二黄这么俩调，那它还有点别的，是吧？哎，这俩为主。那什么叫西皮？什么叫二黄啊？西皮和二黄就是两个基本调。那西皮这个基本调有多少旋律啊？就一句，其实就这么一句。它翻一下，翻一下，还要抻，它是曲，它是那个什么叫板腔体啊？它还会抻开。撑开就是在第一个乐音和第二个乐音之间，它噔噔噔噔加了好几个衬音，然后又加几个，把它撑开，这样就行了，就那么一句。所以听京剧的人一听，哎，这个西皮，一听，哎，这个二黄，他能听出来，为什么？就那句旋律嘛，这旋律出来就行了。那你要说，哎呀，哎，这个太不丰富了，对不对？这跟我们今天的意识观念完全是相反的。我们今天的观念叫创新。是不是叫创新？什么东西都要不同啊，同了你侵权呀，是不是？我做一首歌怎么能跟你做那首歌一样呢，对不对？我一样的话我侵权呢，我脸往哪儿放啊？我们有原创性啊，什么时候就强调这些，这是西方的概念。什么叫原创性啊？你创什么创啊，是吧？你所有东西都祖宗留下来的，不是这样吗？你所有的知识都上面传承下来的吗？你只是在那个基础上加了一点点你的东西，你什么原创啊？哪有什么原创啊？原什么创啊？你大脑都是祖宗留下来的，什么创啊，对吧？你太割裂了和前面的传承的关系啊，实际是不存在的嘛，哪有这种东西啊？旋律唱歌这件事，我们是听到新的旋律，
心有所感，还是听到旧的旋律心有所感？也不是，都有，新的旋律也有，旧的旋律也有，都有的啊。但是我们现在太忽略旧的旋律了，我们太忽略了，所以我才强调这一点。为什么我们古代的东西戏曲啊曲艺什么都是一句旋律呢？淘汰出来的，开头也有很多，是吧？这调那调什么的，后来就发现，哎，就这一声，就这么一嗓子出去，所有下面的人都啊都有感觉，就这个调子，这一批人听着他有感觉啊，那调子听着感觉不那么强啊，所以就淘汰淘汰淘汰，就剩下了那么几个调特别有感觉的，就这几个调就组成了一个曲目，比如乐曲，是吧？一种曲艺啊，比如京剧啊，或者是一种唱法呀，或者什么，或者一套民歌的什么这个调子啊等等，都是这样子的。你不觉得这样吗？你们广东人听乐曲的时候，一开始唱，一张嘴那个旋律有感觉啊。如果一张嘴唱一首流行歌的旋律，也是那么穿戴整齐，是吧？也那样，你有感觉吗？就这样的。但是我北方人听到乐曲的旋律就不是那么有感觉，对不对？我山东人要听到吕剧或者什么什么梆子啊，什么柳腔什么的，帽腔的，就这样，对吧？北京人一听京韵大鼓，什么单弦啊，这个那个旋律啊，对应他的语言，他能打动他，就是那个东西。一句旋律就够了，通过这一句旋律变化它，变化它就出来了，是吧？你看京剧没有任何一句唱词的旋律是完全一样的嘛，就是这样。这是我们的音乐的一个形成方式，这个方式以前就认为太落后，远远不如创造一个原创的。你看又创造一个原创的，是吧？这个那种原创似的，这毁了中国音乐了，是吧？你看我们的音乐多丰富，每个人都可以唱的嘛，对吧？魔镜对称干这个用的啊，基本调用的，好吧？好，我们休息一会儿吧，王老师，好吧？来，来，来，嗯。